弟兄姊妹平安，今天是2023年的11月3号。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07篇第1节到第7节，33节到37节，约书亚记第2章第1节到14节，彼得后书第2章第1节到第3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真假。现在诈骗猖獗，因为网络的世界是无远弗届，甚至可以用 AI 或是假账号来使得诈骗事件频传。很多时候呢，我们发现受骗上当的人都具有高学历或是非常精明的人们，但却都在这种突然而来的一份通知，假的 email 或是诈骗电话等等的，就这样子上当了。通常被亲情所绑架，或是一时的紧张害怕，有人则是为了贪一点点的小利就被钓鱼了。牧师认为，受骗者一来是对自己没有把握，二来是对诈骗集团所说的内容或是对象，我们说的家人啦，或是某个亲戚啦、某个孩子啊等等的这一些对象，他们不是很了解。对于歹徒所说的这种内容情况也完全不了解，就被那一些所谓的是真的情况吓呆了。家母是一位非常精明的人，那对于所谓的经济啦、财务啦、金钱就非常清楚的人，但是年老的时候，他也曾经受到诈骗集团的电话所骗。真实的情况我并不知道，因为那时候都在北部牧会服侍。但有一天回家探望他的时候呢，他经常出入的银行经理跑来告诉我，家母曾经差一点点就去银行领现金交给这个诈骗集团了。那后来是因为银行行员打电话给警察来把他阻挡掉了哈。那也曾经听过，在某一些长辈因为接到诈骗电话，说他们的银行账户出现违法的这个金钱收入，已经被这个检察官呢主动介入侦查，所以呢要求长辈们提出存折、身份证等证明文件协助侦查。后来也是因为警察的介入，才使得长辈们了解那些都是假讯息。诈骗集团的作为，前几天牧师在脸书上也看到了我的一位表姐，她脸书突然间出现一个贴文说，我的朋友有最新名牌手机数量有限可以便宜的出售，有译者请私讯等等等等这些字眼当然牧师就马上研判这个是账号被使用去做诈骗的工具了。因为牧师了解我那个表姐，她不会做这样的事。果不其然，没有多久表姐她就出来脸书发表声明，表示呢她的账号被盗，然后这个问题已经解决了，要请大家不要上当。真与假，其实大部分的时候我们很难去分辨，这就是诈骗的基本手法，让大家信以为真，让大家搞不清楚真假之差别，是他们之成功之道。这样的现象在教会团体里面其实也都是存在的。我们很多时候听到某些人讲一些话，但是除了是片面的、
单边的说法外，很多时候是偏颇的。当然，其目的是为了要让听的人相信他们所传达的讯息，无论是否是真是假，是公正还是徇私的。从约书亚记第2章第1到第14节的当中提到，约书亚派2个探子进入耶利哥城去侦探，后来他们行迹败露，被追查，城内的妓女喇合收留他们，并且在面对搜寻的时候说了真实又不太真实的讯息，导致这些人就被糊弄了。圣经这样记载说，嫩的儿子约书亚从示廷派的2个探子，要他们到迦南地秘密侦查，特别查探耶利哥城的虚实。他们到了城里，就在妓女喇合家里过夜。耶利哥王听说那晚有以色列人来城里侦查，就差人去对喇合说，在你屋里的人是来查探国家机密的，你要把他们交出来。喇合说，确实有人来过我这里，但我不知道他们从哪里来。他们在太阳下山、城门关闭以前就离开了，我没有问他们要到哪里去。如果你们赶快去追，一定可以追上。其实喇合已经把那2个探子带到屋顶上，藏在堆积在那里的麻秸下。事实上，喇合先以真实的回答取得了信任，然后提供了错误的讯息来误导这些追兵。他的目的是为了要保存探子的性命。虽然他以假讯息来回答追兵，但圣经告诉我们，他所看重的是更重要的事。他明白上帝的旨意与救恩，因为他听过上帝如何保守、如何带领以色列人出埃及的过程。这也是我们非常难去解释的一件事情了哈。圣经这样说，王派去搜索的人一离开耶利哥城，城门就关上。那些人搜寻以色列的探子，直到约旦河的渡口。2个探子还没睡觉以前，喇合来到屋顶，对他们说，我知道上主已经把这块土地赐给你们，这地的每一个人都惧怕你们。我们听说过你们离开埃及的时候，上主怎样使你们前面的红海干固，也听说过你们怎样杀灭了约旦河东岸的2个亚摩利王西宏和噩。我们听到这事就害怕，一想到你们就丧胆，因为上主你们的上帝是天上人间的上帝。那也因为他追求上帝的赐福和保守，喇合就这样继续的对探子们提出请求。现在请你们指着上主对我发誓，你们要善待我一家人，像我善待你们。请给我一个保证，好让我相信你们。请你们答应饶了我的父母、兄弟、姐妹和他们家属的性命，不让我们遇害。那2个人回答，如果你不泄露我们的秘密，我们就答应你。当上主把这土地赐给我们的时候，
我们会以真诚善意对待你。如果我们失信，愿上帝取去我们的性命。虽然如此不真实的话，真的也不可以被鼓励的啦。对于彼得对这个初代教会的基督徒呢，他也曾经提过严重的提醒。他说，从前有假先知在以色列民间出现，同样的有假教师在你们当中出现，他们偷偷的输入毁灭性的异端，不承认救赎他们的主宰，迅速的自取灭亡。虽然这样，仍然有许多要随从他们邪荡的行为，以致真理因他们的行为遭受毁谤。这些假先知为了满足自己的贪婪，用捏造的故事向你们榨取财物。自古以来，上帝的审判总是在等着这种人，他们是逃不了毁灭的。我们知道被诈骗集团诈骗可能会损失钱财，但是对于那些假教师、假先知所教导的内容，却会引人离开永生，来接近死亡的境界。诗篇107篇第1节到第7节，我要感谢上主，因他至善，他的慈爱永远长存。他所救赎的人要重述这颂赞。他救你们脱离仇敌的手，从东西南北，从各国把你们领回来。有些人迷失在人烟绝迹的旷野，找不到路好往可居住的城邑，他们又饥又渴，一切希望都断绝了。在急难当中，他们求告上主，他救他们脱离祸患，他带领他们走正路，直到可居住的城邑。33节，上主使江河变为旱地，塞住了泉水的涌流。他使肥沃的土地变为荒芜的野地，因为住在那里的人邪恶。他使沙漠变为池塘，使干旱之地有了泉水。他使饥饿的人定居在那里，建造了一座可居住的城邑。他们播种田地，栽种葡萄，得到丰盛的收获。恳求上帝赐给我们智慧，让我们能够辨别真实和假教导，帮助我们走在耶稣基督的真道生命之路上，使我们得生命。感谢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们。